爱下手，他一直被扣，没办法。太容易，太不进去，所以帮我看一下那个，我那不像手机上他们得分的那个得分。好了，9分，第9分谁的？哎呀，回防，注100。我太容易够了，轻松了，2分钟了。135就。6分。24啊，重点球哎。啊，你打到人家了。犯规太多了。不是。对。哎，球！来靠！黄斌，打里面，黄斌！太紧张了。标准。教练6分钟啊！是剩6分钟还是已经6分钟？6分钟，剩6，已经6分钟了。犯规！现在多少？可以23号卡出去就好了，不用去抢啊，卡人就好了。够没篮板，够没篮板。他们卡人呢？等你往里面打了，好，往里面切。他不会上，走。加把了吧？还没。加把了！加把了！哇塞！还有12比2。哎，再换我上了。现在多少了？12比2。换人。OK， 上我。是你好吗？江明。早上。20球。来，继续。